比如说 Hello World 的那个是从 Hello World 到现在都有很多部分呢，比如说固定的就是我要去这画面上面有三个东西，三个 Radio Button 加一个 Test View 啊，所以我就去做什么呢？做宣告连接，这个我想固定的宣告连接。然后呢，再来就是建事件，这个事件的话，就当我点了篮球，底下要有个变动；点了足球有个变动；点了棒球有个变动。那这个变动最简单的方法哦，几个方法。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可以用共用事件。这个共用事件的写法特别注意啊，这个刮胡的外面写一个共用事件在这里。然后呢，当我点了这个共用事件，它就会去执行这一个啊这个事件的物件。然后呢，去做什么事情呢？判断，如果哈、啊，如果这个什么呢？因为是多就是单选，其中一个会只有其一个会点选。所以呢，我们就可以先判断，如果这个 Radio 01第一个有被点选的话，那就是最喜欢的球类运动是篮球。那除此之外的话，当然你可以用那个就是用 Select 哈、哦，用那个 Switch 啦，用 Switch 来去做多选，或者以另外一个方法，你可以用 Else If 啦 ，Else If 我觉得也做得出来，所以用 Else If 来做会比较简单一些些。那 else if 如果是第二个被点选的话，那就是足球。反之呢，就是其他的话 else if 再 else if 如果你有多几个，你就再多几个判断就可以了哈。那这是第一种写法啦。其实第二种写法，如果说你不用公共事件的话，原来的写法应该是这样哈。比较早，我们之前跟那个 Hello World 的写法一样的话，就类似像比如说你先建一个 RB01 嘛哈，预设类似这样的点下去是吗？一样是 set 什么呢 ？set O， 它会自动会跳出一样会有一个那个 check change 的一个一个方法。这个方法的话呢，它也会跟你要一个 listen 呢。好，实际上呢，如果你用 set on check change listen， 它会跟你要一个这个 listen 的物件。那这个 listen 的物件建的方法，除了说用刚刚的方法之外，我们传统的方法是 new 一个什么 ？new 一个习惯上是在哪一个？比如说是前面是 button 的话，那你就 new 一个 button 的什么呢？一个 listen 呢？那如果你在 radio button 的话，习惯上就是在 radio button 上面点上面呢加一个什么 on check change 的 listen 呢？好、哦，这个标准的做法就是这样，跟前面是动作是一样的，只是说呢，第一个你要建那个什么呢 listen 呢的这个元件名称不同，好、哦，后面的这个。listener 的名称也不一样，那、啊、可是后面的动作都一样，小刮胡，再来就大刮胡，好、啊，再来是后刮胡加一个分号，那一样的话，在这边新建一个实作的方法，有没有？自动会帮你产生这个，有没有？那这个动作是跟前面一样的，那、啊、你可以怎么样？如果你假如说做。